塱原位於上水西北面，係一個喺雙魚河同河上鄉一帶。呢度係人工與自然結合，好多係靠農民耕作維持。由以前種水稻，到依家轉為種通菜、西洋菜等濕耕農作物，形成咗大片人工淡水濕地。公園會輪替種植不同作物，例如通菜、西洋菜、生菜等，部分田園也會種植合時蔬果。塱原濕地的春天，生機蓬勃，無論是農作物還是雀鳥都十分活躍。塱原設有花田，會按季節種植不同的開花植物。春季常見的有油菜花、波斯菊等，形成色彩繽紛的花海，是訪客的熱門打卡點。春天是候鳥過境和繁殖的季節，濕地會吸引多種雀鳥棲息，例如在春季曾有黑翅長腳鷸、彩鷸在此繁殖的紀錄。同時，也能觀察到多種以種子為食的科鳥類，令觀鳥活動變得非常精彩。